这是人类历史上规模最大的战役，也是最惨烈和残酷的战争，超过50个国家被卷入其中，6500万人因此失去生命。史上最大规模的登陆作战也正是发生在这个时候，一边是海滩上数不清的德国碉堡，一边是人山人海的盟军士兵。这一幕让双方都同时陷入了绝望。而在《使命召唤》第14部作品中，则让玩家能够扮演一名普通的士兵，来感受这场空前的战役。没有所谓的 KDA， 没有所谓的热血浪漫，有的只是在你面前不断倒下的战友，以及随时可能失去生命的绝望。那么借这个机会，狂魔就来给大家讲述这部让你真正体验到战争残酷的作品《使命召唤14：二战》。1944年6月6日，盟军为了开辟欧洲的第二战场，集结了288万盟国大军，如潮水般涌入被德国占领的法国。双方投入了高达400多万的兵力，只为攻下或是守住法国诺曼底。而在即将开战的前夕，主角丹尼尔斯正与自己在训练营结识的好友消磨时光。尽管他们每一个人都在害怕，但却没人把恐惧流露出来。犹太人阿祖为了缓和气氛，还与另外2名队友玩起了快刀游戏。轻松的氛围很快被队长皮尔森的到来所打破。皮尔森对所有人都非常的苛刻，时刻提醒他们不要掉以轻心。时间来到清晨，在部队指挥官戴维斯上校的演讲下，主角丹尼斯等人乘上登陆艇，开始向着奥马哈海滩进发。每个人的内心都无比的煎熬。丹尼尔斯正在记录美好生活，阿祖在一旁打趣。小队2把手特纳作为一个爱护手下的军官，还在嘱托士兵保护好自己。老兵阿耶罗也不由得受到鼓舞。由于即将靠近海滩，敌人又迟迟没有发动进攻，这不由得让盟军开始紧张了起来。就在舵手想要压惊的时候，海滩上的堡垒开始向着盟军发动攻击。很快，丹尼尔斯所在的登陆艇抵达海滩，在挡板放下的一瞬间，无数的子弹向着他们疯狂倾泻。平整的海滩上没有任何掩体，许多士兵还未反应过来，便失去了生命。在2把手特纳的提醒下，小队立即从2侧下船。此时，所有的盟军士兵必须杀出一条通往碉堡的路，向前推进是九死一生，可一旦留在原地，将毫无生还的可能。在特纳的鼓励下，丹尼尔斯从死去战友的身下拿上爆破筒，硬生生顶着密集的枪林弹雨，来到了被铁丝网围住的海堤。由于实在太过紧张，爆破筒脱手掉在了地上。好在阿祖在一旁安慰，丹尼尔斯这才得以将海堤炸出了一个缺口，没有丝毫犹豫，无数的士兵开始向着缺口蜂拥而入，几乎每秒都有1名士兵倒下，但他们却依然悍不畏死地向着前方冲去。丹尼尔斯的小队很快便悄无声息地杀进了极端碉堡，将里面的敌人全部扫清。可就在途中，一名敌人却偷袭了丹尼尔斯。好在阿祖及时赶到，与敌人缠斗在了一起，但他也不慎被敌人刺中，身负重伤。丹尼尔斯趁此机会让敌人好好的睡了一觉。幸运的是，阿祖暂时没有生命危险。丹尼尔斯将他送到了伤员收容点后，便再次与2把手特纳投身进了战斗之中。面对势如破竹的盟军，敌军在海滩边的防御逐渐被瓦解，盟军也得以在海岸线站稳脚跟。为了迅速拿下巴黎，盟军决定冲出诺曼底，向法国内陆的马里尼推进。回到丹尼尔斯的小队，阿祖也在7周后康复归队。尽管他们表现的都不错，但队长皮尔森却始终没有什么好脸色，也只有将保护队友作为最高使命的2把手特纳能够压得住脾气暴躁的队长。很快，在轰炸机先将敌军阵地炸了一整夜后，盟军开始向着马里尼进发。路上的闲聊让小队知道了队长皮尔森异常暴躁的原因。原来皮尔森曾在之前的战役中因为一时逞能，从而害死了手下的士兵，他自己也因此被降级。为了能够官复原职，皮尔森想要小队在战场上立功，这也是他对小队严格的原因。然而就在路上，2架敌方轰炸机向着他们俯冲而来，在一阵爆炸之下，己方坦克瞬间被摧毁。为了保护谢尔曼坦克顺利到达前线，小队在敌方的阻击下艰难地夺下了附近的高射炮。凭借丹尼尔斯精准的预判射击，敌方的轰炸机小队被悉数歼灭。没有了来自天上的威胁，谢尔曼坦克开始向着敌军固守的阵地进攻。丹尼尔斯等人从侧翼对敌军发动突袭，战壕里的敌人还未反应过来，就被小队全部歼灭。随着优势的逐渐扩大，敌方负责防御的火炮也被全部摧毁。此时发表过演讲的戴维斯上校也来到了这里，他告知小队 C 连在附近遭到了袭击，需要人手支援。接到命令的皮尔森和特纳立即带领小队驾驶吉普车向着附近的教堂疾驰而去。一路上都是顽强抵抗的敌军，在丹尼尔斯和阿祖的配合下，他们顺利赶到并将 C 连救了下来。事情过后，队长皮尔森依旧没有什么好脸色，他告诫阿祖，唯一比敌人危险的东西就是傲慢。由于天色渐晚，小队暂时只能在马里尼郊外驻守。恰逢当晚正是丹尼尔斯和阿祖负责放哨，于是丹尼尔斯便讲述起了自己的过往。原来多年前，丹尼尔斯曾与自己的哥哥保罗去猎杀野狼，途中保罗遭到了野狼的撕咬。由于丹尼尔斯太过紧张，保罗只能选择自救。从那以后，丹尼尔斯下定了决心，他再也不会让自己在乎的人失望。第二天，盟军开始进攻马里尼小镇，天空中战斗机提供火力压制，地面上小队不断向着城内杀去。他们所到之处，敌人被打得望风而逃。为了摧毁敌方的防空炮，丹尼尔斯来到教堂高处架枪，负责为阿祖和特纳提供掩护。但此时最后一门防空炮却发现了高处的丹尼尔斯，教堂因此遭到了集火。好在凭借拉满的幸运值，丹尼尔斯等人得以在教堂倒塌的前一刻逃了出去。大难不死必有后福，丹尼尔斯竟然发现了久违的步枪榴弹发射器，他终于得以再次实现了火力覆盖，趁友军轰炸机到达之前，将敌军全部屠戮殆尽。在如此优秀的表现下，就连一向冰冷的皮尔森
森也不由得点了个赞。在后续1个月的时间里，盟军马不停蹄向着巴黎推进，但敌方也因此成为了困兽，随时可能狗急跳墙。这一天，上校戴维斯来到了丹尼尔斯的营地，告诉他们的小队，法国抵抗组织收到情报，一辆搭载了 V2 火箭的敌军列车将在附近的车站补充燃料。由于丹尼尔斯小队之前的表现，他们被安排与英国的2名特工一同负责阻止列车的行动。由于列车上搭载了大量的炮塔和机枪，简直就是一辆移动的堡垒。如果不能阻止列车抵达发射阵地，那么 V2 导弹将会对盟军造成巨大的威胁。为了尽可能不让敌人发现，小队决定从正面潜入，但负责看守的敌人实在太多，导致他们耽误了一些时间。列车因此向着远处驶去，见看守的敌人已经被清理，他们赶紧乘上吉普车，向着列车追去。但列车可谓是固若金汤，负责驾驶的阿祖只能被迫选择了美式截停，将吉普车硬是顶在了列车的前端。二人趁着吉普车还未散架之前，跳到了地面之上。由于速度实在太快，列车车头很快便脱轨，但其余的车身却丝毫没有停下的意思。在巨大的惯性作用下，无数的钢铁碎片从丹尼尔斯头顶呼啸而过。好在丹尼尔斯和阿祖并没有大碍。这时，一名敌人突然出现，千钧一发的时候，法国抵抗组织的卢梭将他们救了下来。在众人汇合以后，卢梭要求小队重新爬进列车残骸，寻找一个重要的证件。时间很快来到了1个星期后，在小队和抵抗组织的合作下，证件被成功找回。有了这个证件，英国的特工和卢梭就能伪装成敌方的军官，混进敌方位于巴黎的据点。只要能够进去，他们提前安插的线人就能为卢梭提供炸开大门的炸弹，而盟军就能发动突袭，迅速夺取敌方据点。很快，卢梭等人靠着证件提供的证明，来到了据点门口接受盘查。可能是记性不太好，卢梭上来就回答错误。好在同行的英国特工替他解了围，他们才得以来到内部。之后，卢梭与敌人斗智斗勇，并顺利的与线人接头。但由于卢梭来得太早，再加上线人已经被敌方怀疑，所以卢梭只能利用假身份前往敌方指挥官海因里希的房间等待时机。可就在卢梭来到其房间的时候，海因里希也恰好回到了房间。随着海因里希话中的阴阳怪气，气氛逐渐开始凝重。果不其然，他原来早就发现了卢梭的身份，可能是习惯了别人不会反抗。这位指挥官很快便被卢梭找到机会光速反杀，趁敌人还未被惊动，卢梭前去找到了线人，并从线人那里拿到了炸弹。但敌方也察觉到了不对劲，他们将线人当场扣留。由于时间紧迫，卢梭也顾不得惊动敌人，赶紧前往大门安放好了炸弹。回到丹尼尔斯这边，随着一阵剧烈的爆炸，盟军立马对据点发动了突袭。面对突如其来的攻势，敌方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只能狼狈地撤离巴黎。法国抵抗组织也终于能够燃放烟花，庆祝解放巴黎的伟大时刻。但皮尔森却不会让他的小队有放松的机会。盟军很快便攻入了敌方本土，而敌方的城市亚琛便是他们第一个踏足的城市。如今轮到敌方保卫自己的国土，他们肯定会进行极端抵抗。越来越艰苦的战斗让队长皮尔森与2把手特纳之间的不和越发的明显。这时丹尼尔斯却收到了女友的来信，由于信件过于正式，队友们都觉得是一封分手信，没有时间来得及查看。小队很快便开始对亚琛的剧场发动进攻。由于此时的敌人心态早已改变，他们的顽强抵抗甚至将丹尼尔斯的小队都逼到了迫不得已摇人的地步。很快，另一边的谢尔曼坦克收到了需要支援的请求，在钢铁巨兽的推进下，敌方步兵没有丝毫的抵抗能力。就算敌方出动了2架虎王坦克，谢尔曼坦克虽然无法从正面击穿他们的装甲，但凭借驾驶员灵活的走位，还是从侧面将虎王坦克变为废铁。谢尔曼坦克很快便来到剧场，成功替丹尼尔斯的小队解围，小队得以再次向着敌方据点推进。由于敌方的极端抵抗，饶是拿到了火箭筒的丹尼尔斯也得小心翼翼逐步前进。他们稳扎稳打，一步一步将据点里的敌人清空。可就在他们搜查据点下方的时候，却发现了当地一对无辜的姐妹。更加麻烦的是，这里还有更多无辜的市民。2把手特纳不愿抛弃他们，于是不顾队长皮尔森的劝阻，让小队成员找来一辆卡车，安排这些市民撤离。可这时小女孩却不见了踪影，他们只能安抚小女孩的姐姐，并让丹尼尔斯前去寻找。很快他便找到了小女孩，并用灵活的身法不断躲避敌方的搜查，成功将小女孩带回。但不幸的是，2名突然出现的敌人攻击了卡车，导致小女孩的姐姐当场身亡。无论怎么样，他们已经尽力了。在帮助市民撤离后，盟军拿下了亚琛，而小队也将作为向莱茵河全力推进的矛头，扫清在森林中阻击的敌人，让盟军的补给车队顺利抵达莱茵河。而丹尼尔斯也打开了女友的来信，原来女友在丹尼尔斯走后便怀上了孩子。可惜的是，他在随时可能死去的战场上得知这个消息，不知道是该高兴还是害怕。随着戴维斯上校的到来，小队被受命夺取493高地。他们先是来到木桥边设防，以阻止这里的防线被敌人攻破。凭借早已设好的地雷还有架好的机枪，他们艰难地瓦解了敌人的攻势。接下来由皮尔森带领阿祖，特纳带领丹尼尔斯，小队兵分2路，准备在493高地的山脚下集合。丹尼尔斯的小队在前进的路上突袭了一处敌方的迫击炮小队，但他们却很快发现这是一个圈套，敌方的火炮开始向他们集火，一路上都是倒下的战友，但他们却顾不了那么多。中途丹尼尔斯因为炮击和队友们失散，好在他很快便与2把手特纳会合，2人凭借丰富的战斗经验，有惊无险地来到了一处锯木场，还帮助被围攻的小队成员击溃了大批的敌人。而小队也决定在这里等待队长皮尔森。可由于皮尔森过于激进的性格，导致他并没有来到这里集合，而是准备和另一个连队的友军向493高地发动攻击。闻听此言，特纳立即带领小队前去支援。当他们到达高地脚下的时候，皮尔森不顾还未到达的增援，早已对高地开始了进攻。无奈之下，他们只能顶着敌人的枪林弹雨，以最快的速度支援皮尔森。好在他们还是与皮尔森成功会合，并用炸药包将敌人的碉堡摧毁。可皮尔森为了完成任务，选择擅自行动，导致特纳气愤不已，直接给了他一个大嘴巴子。由于高地上的火炮还在向盟军阵地开火，他们只能暂时放弃争执，前去摧毁敌方火炮。就在丹尼尔斯将火炮摧毁以后，敌方的虎王坦克却突然杀了出来，奈何没有重型火
火力，丹尼尔斯只能不顾自身危险，爬上虎王坦克的背面，将铝热机丢进了虎王的引擎之中，这才让其失去了行动能力。二把手特纳也在此时赶到了这里，但坦克上却还有一名敌人，直接一枪打中了特纳。尽管丹尼尔斯击毙了敌人，但敌军的增援也在此时赶到，小队只能暂时选择撤离，但身负重伤的特纳却已然无法离开这里。Gotta get our boys out of here. No, we can still make it. You have to retreat. No, we're leaving you here. Get me up, I'll hold them off. You have to go. Go! That was an honor. Your sacrifice too great. Go. Go back! Go back! Move! Move! Go back! Go back! Go! Go! 回到盟军指挥部，皮尔森提拔丹尼尔斯为二把手，并且表示丹尼尔斯不但要无条件支持他的选择，还得保证所有队员都这么做。很快，时间来到了6周以后的圣诞节，小队在比利时的一处森林建立起防线，严寒与战斗让所有人的精神都在时刻紧绷。失去了特纳的束缚，皮尔森也变得越发的狂躁，因为需要等待补给车队，并护送车队抵达莱茵河。这个据点早已被敌方虎视眈眈。此时，一位黑人工兵霍华德告知小队，敌方会在车队经过时大举进攻。话音还未落下，车队已然抵达。果不其然，敌军立马开始了炮击，随之而来的便是大批的装甲部队。所幸的是，黑人霍华德很快便修好了无线电台，丹尼尔斯得以向指挥部呼叫空中支援。收到请求的轰炸机编队立即在战斗机的护航下来到了小队的上空，将大批的装甲部队悉数歼灭。小队得以挫败了敌军孤注一掷的反击。不久后，丹尼尔斯迎来了自己人生的岔路。他们在押送敌军战俘的途中，对战俘能不能喝水这件事与皮尔森发生了争执，但没料到战俘竟然化身地铁判官，直接给皮尔森来了一下，随即拔腿就跑。丹尼尔斯见状赶紧追了上去，很快就把战俘打倒在地。见战俘想要逃跑，肯定另有隐情，于是丹尼尔斯从他身上搜出了一份极端情报。原来敌方自知只要盟军通过莱茵河上的最后一座大桥，那么他们最后的抵抗将土崩瓦解，所以敌方准备炸毁大桥，而炸药会在距离他们不远处的地方被装上卡车。当晚，丹尼尔斯的小队在路上伏击了敌方的运输队，没有丝毫停留，他们立马向着敌方的空军基地杀去。但这一次他们却踢到了铁板，敌军出动了虎王坦克，没有重型武器的他们只能被迫选择撤离。丹尼尔斯和阿祖不幸被俘，尽管黑人霍华德倾力相救，也只救下了丹尼尔斯一人，阿祖则被强行带走。鉴于自己出生入死的兄弟被带走，丹尼尔斯直接无视皮尔森的阻挠，立马驾驶吉普车追了上去。他拼了命想要截停卡车，但终究还是因为翻车和中弹身负重伤，只能眼睁睁看着阿祖被带走。事情过后，因为阿祖巧妙地隐瞒了自己犹太人的身份，才侥幸没有被送到集中营，而是去做起了苦役。时间来到了8个星期后，戴维斯上校找到了丹尼尔斯，还跟他再次说起皮尔森的过去。原来皮尔森当初并不是因为逞能害死了自己的部下，反而是他违抗了撤退的命令，去营救被困的部下，这才导致了损失更多的友军。而意识到自己违抗命令的丹尼尔斯也已经准备好了接受惩罚，不过因为他从敌人身上搜到情报，从而加快了战争的进程，所以他非但没有受到惩罚，反而被授予了同心勋章，获得了能够以英雄的身份提前荣归故里的资格。但如果丹尼尔斯真的抛下阿祖回到家乡，那么他将永远活在忏悔之中，因为多年以前他的失误导致了哥哥保罗死在了雪地之上，而这一次他答应了阿祖会去救他，那么丹尼尔斯就不会再让阿祖失望。想到这里，原本应该提前退役的丹尼尔斯立即前去找上了皮尔森，表示自己想要重回队伍。见皮尔森油盐不进，丹尼尔斯直接拿出了自己的荣誉退役书，当着皮尔森的面将之撕毁。见到这一幕，皮尔森的内心被触动，同意了他重新归队。很快，盟军开始了夺取莱茵河上的最后一座大桥。为了救回阿祖，丹尼尔斯也不装了，直接展现出了自己所有的实力，没有任何敌军能够阻拦他的脚步。丹尼尔斯迅速地冲上了大桥，在丹尼尔斯的火力覆盖之下，敌军被打得丢盔弃甲，只能选择极端逃窜。最后，丧失斗志的敌方军官带着残余的手下前来投降，而在盟军过桥的那一刻，也代表了这场战争的胜利已成定局。在小队过桥之后，他们一路向东，在解放一个又一个集中营的路上，彻底认识到了什么是残忍。经过不断寻找和搜集的线索，他们在一处小型集中营的外围发现了疑似阿祖的行踪。这一刻，所有的情绪涌上脑海，而这一次，他终于没有让自己在乎的人失望了。随着丹尼尔斯成功救回了骨瘦如柴的阿祖，战争也在敌方的溃败下宣告结束。在与战友们互相告别以后，丹尼尔斯终于可以回到家乡，将自己获得的勋章放在了哥哥的墓前，并和已经生下孩子的妻子紧紧地相拥在了一起。我是修边狂魔，咱们下期再见。